欧哥，螃蟹有吗？欧哥，螃蟹？哎呀，哎呀，有啊，有啊，有啊，让他们刚给造完呢。看，螃蟹腿还在这儿呢，刚吃完，给我留俩腿儿。行，大哥，你真讲究，还给我留俩腿儿。其实啊，退潮他们要是不动的情况下，我们还发现不了它，但是它一动，那就没办法了。在这儿，在这里。幸亏我来得及时，要不然这个蛏子就被它吃。哎，赌它是一个死的壳。这个口大啊，赶紧迅速，哎，赶紧沿进去。哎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这个不小啊。要不然你就过来，抓住蛏子，这蛏子我喂你了，不来拉倒。这个沙子它挡住了鼻子了，然后这就渗不进去。哎呀，呀呀呀，它是不是要跑啊？这种情况对我们来讲不是很有利。哎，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哟，来了，真来了，它还真来了。再来一下，它再往上走，再来一点，再来一点点。我现在看不见它的壳，我们要是能看见它的壳，我们现在就可以抓它了。哎呦妈，这鼻子这么长呢！哎呦我去，壳呢？壳哪去了？壳？挖吧，再不挖我就怕它又跑啊。哎呦，哎，还行，上来了，看，可以啊，可以，看，没跑，还挺完整啊，挺完整，就是这鼻子也太长了，这鼻子。这种的海带是野生的海带，基本上就长这么大之后，它就自然脱落了，长不了太大了，就像花似的，没有授过粉，它就只能长这么大，吃不了了这种海带。从这个迹象上看，这个洞应该是个海螺，多方面的分析。漂亮，分析错误。小竹节蛏，那不对呀，正常这里应该有一个啊，看这蛏子的头，完全被这个海螺给麻痹住了啊！这海螺在吃这个蛏子的时候，它会分泌一种毒素啊，它就会把这个蛏子给麻痹住，要不然正常它跑得老快了，不会动了，这就给定住了。我们这不算跟螺俩想吃的啊，正常这海螺不能吃蛏子，吃蛏子坏肚子，我们也算是间接的解救了这个海螺。这个裙带菜正适合炖排骨了，现在可以啊，炖排骨可以了。看这地方，我最爱吃其实就是这个裙带菜的这个茎。哎，这个裙带菜挺好，这根儿，这全都是文蛤啊！你看，哎呦我的天哪，看这儿，哎呦我去，看这儿，看这个，哎呦我的天哪！哎呦我这文蛤啊！哎呦，这也是活着的，好像是。全都是，哎看，哎呀，这也是吗？哎呀，一对一对的，这肉还在外边呢。啊，我这么多，看这还有，这个不行了，这也行，看这，哎呦妈，这也太多了，这个，哎呀妈，不行，累腰啊，这玩意儿，捡这玩意儿有点费腰。你看这个，哎，这个要是整成风铃的话，可好看了。吃完的壳做个风铃行。看，就这么一会儿的功夫，捡这老些。这一顿都吃不完，这太多了，这个。哎呀，这海带长了啊！这海带的时候得3米了，这条海带。行，最后再捞根海带。哎，这海带拴个绳能放起来，朋友们。哎，
嚯，满满的一小筐。OK，我是张文明，有缘关注吧。